今天很意外，我们家这个小猴子挺讨厌的。他那个前天我躺在床上抽烟，他从高处扑下来，把那个烟头香烟给他搞断了，烟头直接怼在我那个嘴唇上面。昨天还好一点，只是肿，今天都结痂了，看起来挺难看的。然后完了，晚上他又把我那个鼠标从桌上给我扔下去，这样他那个鼠标的后盖就打开了嘛。打开了以后，他那个电池跳出来以后，我们家这个小猴子他就抱着电池到处乱跑，没办法，我又跑出去买电池，那么时间耽误了很久，一直拖到。这马上都过了12点了，其实呢，也有我自己的因素，因为今天谈的这个话题它很麻烦，我知道可能我说的这些话很多人都不爱听，它不仅仅涉及到政治不正确的问题，而且有许多对中国基层的情况不了解的人。尤其是城市人，或者说已经离开了这个国家的，他们会觉得我说的这些东西是危言耸听的。我其实知道这个话题很挨骂，但是我这个人呢，总是憋不住话。我觉得有些东西不吐不快。不管怎么样，既然有预告出来，我觉得还是把它说出来为好。今天说的是什么呢？是这个关于计划生育带来的一个后果。从2020年左右到2030年这段时间，它爆发的应该是比较厉害。其实这个问题已经显现了，只是。现在被压着，没有人把它说开，没有人挑开了说。我们知道，中国从1979年到2015年，它实行了计划生育，也就是我们说的这个一胎制。在这个过程中间，它发生了很多惨无人道的一些手术，包括在医院。虐死一些出生的婴儿，因为他是超生。其实我深有感触，因为我的小女儿就是超生。我现在是一个组合的家庭，我和我现在的太太都是二婚。那么她原来的婚姻中带来一个女儿，我原来的婚姻中带来一个儿子。那么我们呢，又生了一个自己的女儿，那这个东西就很麻烦了，因为双方独生子女的这个指标都已经用完了，那么你生下来的孩子就是超生，所以我的这个小女儿到6岁出国之前，她都没有办护照，因为她没有身份。后来我是交的罚款，办了那个超生的指标，给她上了户口，才能办护照，才能出来。所以，对这个独生子女这个观念，我自己是亲身体验到它的难处。所以，我觉得这个事儿其实应该说，即便我不说，迟早也有人说。他这个问题你是压不住的。中国呢？整个计划生育的这个过程中间，它主要是针对汉族实行了这么一个政策，因为对少数民族，它考虑到这个少数民族政策，完了有一些边疆的民族，它本身就不是很安定，所以中共在制定了这么一个一胎制的这么一个规定之后，虽然他们自己当权了，他们没有遵守。但是他们要求整个汉族是要遵守这么一个规定，否则的话，在农村里超生，
不管你逃亡也好，还是在家也好，八房的、迁留的，公职人员开除公职的都很多。我们也看到很多身边的朋友有这么一种经历，但是呢，它有一个后果是人当时的人没有预计到的，那就是什么呢？人类历史上从来没有过这么大的生育的偏差值。中国它人口基数本来就很大，你计划生育，制定计划生育的这帮当权的有决策权的这帮领导人，他们本身的学历并不高，完了以后经过多年的这个政争，他们可以说是长于算计，但是在接受新的知识这一方面，他们已经是属于那种本来知识就不多，然后又知识固化，那紧接着他们又当权，不知道自己姓啥的，那么拍脑袋做的这么一个决定，其实在1979年开始实行计划生育的时候，中国已经有 B 超进来了，只是当时不多，很少有人知道1978年国内有很多放射科就已经引进了 B 超。大多数人认为 B 超是85年进入中国，88年普及到三甲，92年才普及到乡镇卫生院，其实不是这么回事。中国85年大多数地级市有一些甚至地级市以下的医院都已经有了 B 超，网上的资料是公开的，可以查得到，有很多医院的放射科它 B 超这个项目它是成立于1985年的，而且1986年就引进了阴道 B 超，因为他要查这个，普通的 B 超你可以查这个胎儿性别，它其实主要是，查胎儿的这个活动，防止新生儿畸形这一类的。他原来的工作主要是做这个，并不是性别的这个鉴别。那么阴道 B 超呢，它是查这个子宫肌瘤，完了以后呢，跟着就是彩超，这些东西中国引进的速度相当快。你比如像艾草，艾草现在可能是只有眼科在用，但是中国引进的也相当早，60年代就用于一些医学上的一些鉴定了，包括高等级的医院就已经有了。那么 B 超发明了以后，中国引进的速度也比较快，落后于时代也就20年，50年代发明的，70年代我们就引进了。所以呢，当时的决策的这帮人他们并不知道这个东西，他们以为给你生一胎，那么你的这个正常的生育它男女的性别比应该是按联合国这个制定的这么一个标准，就基本上联合国统计的一个标准是多少呢，是男孩和女孩的这个比例是103到107，就男孩女孩的激素它是100，这样比的话这是很正常的。但是中国一直不正常，有了 B 超以后，很多人都在通过关系，不管是花钱也好，托门的也好，他总是要检查一下，看看是不是男孩，如果是男孩他就把他留下来，如果是女孩可能他就做引产了。那么这个结果带来的是什么？就中国在第五次人口普查的时候做过一个统计，全国的比例，男女出生的比例大概是117比100，全国有五个省份达到了130比100，最高的是海南135比100，这就很不正常，它最终就导致了这个男女性别差异这个数字一直扩大到什么呢，就到这些男孩女孩成年以后，2015年有一个统计资料，这是统计局宣布的，男女的
适婚年龄的这些青年，他这个青年设定的那个年限都是很长的，就晚婚到不能再晚婚了。他男性给你设定到35到59周岁这么一个年龄段，那性别比是多少呢？到2015年，出生性别比是113:100，适婚男性多于女性的是3366万人。到2017年一月份，这个统计数据是多少呢？是3359万人，几乎没有什么大的改变。这些数据不是私人渠道去找来的，而是国家统计局找来的，公布的。2017年的数据，甚至是人民日报海外版，2月13号，第五版刊登的一个数据，应该是真实的。那么它现在就出现一个问题了，因为这个计划生育，在整个计划生育的过程中，男女的性别比，它始终是有问题。那么到了适婚年龄以后，它会给整个社会带来男性多于女性的这么一个压力。其实对城里面人来说，包括乡村混得好的这些家庭来说，这都不是问题，因为人往高处走，水往低处流。中国一贯有一个惯例，就是女性嫁人的时候，她是要嫁一些有能力的，那么能够给他的家庭带来影响的，带来好的影响的这么一些男性。他不完全是个人对个人的婚姻关系，他其实在中国婚姻关系它涉及到双方的家庭。所以我们经常看到有什么私奔啊、殉情啊，就完全这是自由恋爱的产物。这个东西从武道君就没断过，是吧？从梁山伯、祝英台开始就没断过。这就充分说明了一点，在中国的家庭还是比较在意双方的门当户对，或者说女方可以低一点，但是男方门第一定要高，经济能力一定要强，那么你这样你才能择偶的时候你的选择余地会大。那这种情况到目前为止没有改变过，几千年来都没有改变过，所以你不能指望现在就会进化到说是跟世界同步，这可能性是没有的，在中国是没有的。中国政府意识到这个问题的时候已经晚了，因为人类历史上从来没有出现过这么一种情况，3000多万适婚男性找不到老婆，在全世界应该是没有在任何一个国家出现过。你看印度的人口跟我们差不多，但是因为他没有实行计划生育，所以他的这个人口的性别比并不大，其他国家没有出现过这种情况。你没有东西抄，你说你跟苏联学、跟美国学，人家没有过，你怎么办？这是你原创的东西，所以他很麻烦。我印象中是深圳卫视做过这么一个调查，他当时预计2020年这个问题就将爆发。其实我们知道从统计局公布的数据来看，那么2015年就已经很明显了，多出来3366万人，这么多男性找不到老婆，而且他已经隐藏了真实的数据，他把这个适婚年龄已经设定到35周岁到59周岁这么一个年龄段。当时他可能还有一个解释，他是这样说的，他说男性这个东西你就是到50-60岁你还有生育能力，而女性超过30岁你就是高龄产妇了，所以男人等得起，女人等不起。他搞了这么一个说法，就是他也是在一种敷衍，就是不管是人口学家也好，统计局的这些文案也好，或者说一些社会学家，他始终在淡化这个问题，他希望能把这个问题抹杀掉，其实这是不可能的。
三千多万光棍找不到老婆的情况下，他肯定会先自救。第一，家庭里面有钱，那么他去寻找一些需要用钱的家庭，用高彩礼去买老婆，这是第一条路。这条路估计选择的人是最多的。那么第二条路呢，就是有一些想法又有一些独立的能力的这些人，这些人他们会出国找老婆。你比如我们知道的，到这个西亚的一些国家，到俄罗斯，到乌克兰，包括到这个越南，到老挝，到柬埔寨，都有。跟中国接壤的这些国家都出现了中国人去买老婆的这么一个现象。因为我在老挝，我知道老挝的情况。老挝从去年开始，陆路口岸就不允许老挝女性单独去中国了。你如果说跟一个中国男的，他更不允许你过去。坐飞机也是一样，你说我们俩谈朋友，我们俩要去中国结婚，不行，男的放行，中国人他放行，女的不放。所以我们见到很多在老挝就是自由恋爱的这么一种异国婚姻，他也是分开飞，就男的可能直接飞回去了，女的她得转到泰国或者转到越南再飞到中国，然后再去碰头。那这种情况我们谈的还是属于那种自由恋爱，它有一些属于涉及到金钱的，很少不多啊。他一般买个老婆也就5万7万的，就花不了多少钱，对中国人来说这不算一笔大钱。那完了以后呢，老挝有一些跟中国接壤的口岸，他就已经禁止这些妇女，就婚育年龄的老挝妇女单身，哪怕你就组团你要去中国，你说你去旅行也好，考察也好，都不放心。这种事情呢，在越南发生的更多，因为越南的人口基数比较大，它毕竟也是一个8000万的国家，老挝才700万人，对吧？就你能找到这么一个人数，它还是比较少的。所以呢，中国首先开发的是像越南这种，就经济条件没有中国好，那么平均的它这个收入没有中国高，完了以后呢，离中国又比较近，人种相似，是吧？他那个语言文化各方面容易沟通，所以中国有很多这个婚介，基本上都是那种黑婚介，他们就跑到越南去做国际新娘的买卖。这个买卖呢，他赶不上光棍汉的需求，所以他逐渐逐渐就发展成一边是正当的介绍，或者说就是有点那个违规的这种介绍，另外呢，他就开始玩拐卖妇女。我们知道前不久有一个国际性的媒体刊登了一篇文章，这篇文章专门介绍了越南失踪妇女的这么一个现象。在越南有很多家庭都不知道他的女儿就没了，失踪了。2017年的1月份到3月份，光是一个国际救援组织，非政府组织，就接到了300个拐卖妇女的这么一个信息，报警求援的信息。他们自称3年内他们遇到了8000次求助。现在有一个那个国际组织，儿童和妇女保障叫国际计划，这么一个组织已经进驻了河南的，就越南的河静省。他进入到学校和社区，对老挝，对那个越南的青年妇女或者说学生，他们去宣传要防止被骗。你不管是找工作也好，还是什么别的原因也好，人家已经开始像防贼一样的在防着我们了。所以买老婆这条路虽然说很多人在走，但是并不容易。中国的这个人口，尤其是这个光棍汉，它主要集中在老少边穷地区，尤其是集中在西部。
有一个统计资料是这样说的，他说那个1990年的时候，统计局有一份统计资料，就在适婚男青年当中，找不到老婆的有13%是小学以下文化程度，收入比较低的半文盲这种级别。到2010年的时候，这个数字提高到多少呢？提高到15%。所以现在我们不得不承认这么一点，男性没有文化，收入比较低，他在整个社会中，他在婚姻的这种关系中，他实际上是受到挤压的。所以社会学家最近发明了一个词叫婚姻挤压，就是找不到老婆的光棍汉，他给你改良了，革新了，使用了一个新词，是吧？叫婚姻挤压。那这个问题呢，你解决不了以后，社会上就出现了一些应急的反应。我们知道前几年就有在东莞多个女工共享一个丈夫或者说未婚夫的这么一些现象发生，这不是个例，在东莞已经出现了很多。那么你到了老少边穷地区，它出现什么呢？它有可能是一妻多夫。所以你这个东西它就走两个极端，为什么呢？因为东莞打工的打工妹多，男孩子并不多，而在老少边穷地区，尤其是西部不开发，就是没有经济开发低度开发的这些地区，它存在一个问题，就是光棍汉走不出山区。那么本地的女孩她又偏偏要往城里嫁，所以我们现在谈到的这个问题，它其实跟城里人没有什么关系，它主要是在乡村发生，尤其是落后的地区。我每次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我都会在脑子里想起隋末王勃作的一首诗，叫《吴向辽东浪死歌》。光棍汉多了，他们解决不了配偶的问题，地方政府是无法约束他们。饱汉的不知饿汉的饥嘛，在他们心里，他们肯定会有这种想法。所以地方政府，你不管用什么方式来帮助他，你不可能一个人发个老婆给他。所以我告诉你，这个问题，不管城里面人怎么样的去回避他，经济学家或者说人口学家社会学家怎么样的去淡化它，它迟早会出事儿，而且很快，要不了多长时间。我相信未来10年，不管是政府主动发起边界战争、边界冲突，还是内乱导致的一些问题，他其实最终这个3000万人，他都会以暴力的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因为今天聊的这个话题，它不是我能解决的，甚至根本就提不出一个合理的方案来。这个社会它是有优劣的，人其实在社会生活中它是分等级的，虽然我们不承认它，有很多人讲政治正确，是吧？要谈什么大爱，你谈这些东西在这一个环节上是没有任何意义的。中国最近已经把同性恋从精神病分类里面去掉了。我们知道中共建政以来，他引用的精神病分类主要是照搬苏联的一些教科书。我们一直是把同性恋视为精神病的一种，虽然中国文化里面不是这样认为的，是吧？断袖分头，但是中共建政以来它不是这样的，它一直把同性恋当作一种精神类疾病去治疗。那么最近几年慢慢的放开，
这个问题能解决吗？它只不过提供了一条路，其实它解决不了。这个问题终极的解决，它只有两个方案，一个是战争，打赢了一个人扛个老婆回来，打输了少一个光棍汉。这个解决方案是最残酷的，也是最有可能出现的，无论它有多么光冕堂皇的理由套在上面，它的本质就是这个，它要解决3000万适婚青年找不到老婆的问题。第二个方案估计是不可能成功的，在现代社会里面。第二个方案是什么呢？解除目前现有的婚姻关系，实打实的承认一妻多夫的现象，因为这种现象已经发生了，我相信不是个案。在边远地区，尤其是在西部，这种现象绝对不会是个案，只是大家不愿意去正视它。我相信迟早有一天，整个社会要面对这个问题。因为我在内蒙遇到过一次，很穷的一家人家，兄弟俩就是共用的。这种情况以后会逐渐浮出水面，它很冲击人们的视线。因为1979年到2015年这个计划生育带来的结果就是这个。这个问题你规避不了，你不管是从中央一级还是到各个地方，到乡镇，到最基层，你什么东西都能帮得了，就是这个问题你解决不了。全世界没有任何一个国家可以提供解决方案，这是人类历史上的第一次，这是一个灾难。我们可以不去谈它，甚至刻意的去规避它，但是它迟早要爆发。这些年轻人从十几岁、20岁开始，一直熬到30岁、40岁，他的精神状态会出问题。到那个时候，谁能压得住他们呢？能够指着鼻子骂他们的，基本上都是有老婆的。他会带着一种仇视的眼光，你说的什么东西他都不想听，他就一门心思要个老婆，你说怎么办呢？我们大家现在不缺吃不缺喝，能够在网上聊天，能够做做视频，我们可以说已经跳开了这么一个环节，不存在这个问题。体力要是跟得上，你找3-5个情人我觉得都可以，因为经济上已经解决了这个问题，对吧？剩下来就是体力了，而我们做的是你谈那个3000万男性找不到老婆的问题，我们只能谈。他们会怎么想我们根本就不知道，整个社会没有人关注他。我遇到的很多人都跟我谈剩女的问题，说大龄女青年嫁不出去，或者说最后她不想嫁了，不婚了，这种情况很多，我没看到过哪个人找不到老婆。是，你是看不到，因为你不去乡村，你不去基层，在最基层的那种环节里面，最贫穷的那些人口里面，它蕴含着一股推翻整个社会现行的道德体制，甚至是整个国家体制的力量。我们可以不去想，不去讲，回避它，但是这个问题它一直在，它始终会爆发。大家千万不要忘了一点，所谓的剩女是个人的选择，而这3000万剩男不是，他们是被动的，他
他们不会永远看着我们幸福的生活，他们眼里的仇恨，他们心里的这种扭曲是常人很难想象的，所以我们根本不知道会发生什么。